早期的经济走那一代的发展，所以我们也是在想说，可能陈先生可以告诉我们说，如果就交通管理来讲的话，我们有没有其他的 choice？ 为什么所有的车都要挤进忠孝西路？从交通管理的角度，你应该要有从外围的，因为本来就讲说要把那个去基隆的站拆迁了嘛，那这个都是管理的手段。你可以想想看，一个非常 elegant 的都市，我有一个强的外围，然后我会慢慢进入我的城内，我的城内就是以前的三线道嘛，对不对？就是中华路嘛，那个爱国，然后再来就是忠孝，还有这个东西是非常关键的。那三井如果在这样的一个氛围之下来讲的话，我觉得它绝对不是一个应该怎么讲？它不是主角，它一定是主角。那主角中的大主角是整个台北城发展的脉络从这边的开始。所以我是希望是说，发展局也好，我们的各种高层也好，看待这件事情的时候，不要太功能性导向，太机能性导向。你的机能性导向是解决现阶段的问题，可是不要忘了台北城的那个。我们那天还在看，我们那天去哪里啊？我们去胡氏墓园，看到他的墓啊，就正对着七星山那个角度。所以可见的那个轴线跟那个七星山在台北发展的历史过程里面非常的关键。可是我们现在谈很多事情的时候，还只有回到地面，只有回到某些东西，可是忘了整个城市发展。所以岳老师他们一直在谈 urban conservation 嘛。我们今日谈的都市保育，包括自然跟文化历史。那我们的自然跟文化历史，其实整个从唐埠，对不对，一直到机场，那个什么瓶盖工厂到台北机场，就是台北城发展的一个非常非常，你走这一段就看到它所有的历史了。那所以今天文化局也在嘛，文化局到时候会被逼着说，你指定的历史建筑为什么要移它？它的前提是因为我们要做西区门户意象，然后西区门户意象我们又被限缩在比较狭隘的西区门户意象，这是我个人的见解啦，不见得正确啦。西区门户意象，你想想看多重要。所以你如果今天打开来看的话，我每次从那个新北市，如果说我们坐那高架桥下来，对不对？你看这边哇，那简直是，你看到所有的大树、老树，以前的那个正中街所有的房子，这个历史就是真正的门户，它真正的 gateway 是这一块，一直到监察院到那边。那我比较大的期待是说，我觉得发展局不管你今天解决的是这些问题的话，你上面那一层的思维要有。那我真的很希望管前路的那个 corridor 可以复原，然后也真的，如果你今天都市的价值来看的话，台铁火车站真的可以办了。你看今天所有全世界的大的 Central Station 都是 open 的，就是进进出出，它各种层级在做。那它是一个转运中心，它是一个人流的中心，资讯交换的中心 ，shopping 的中心。可是它绝对不是上班的地方。那这种观念如果能够改的话，我觉得从火车站开始，绿带系统。一直进来，一直到我们这个台博园区，一直到水，哇，那你可以想想看，那是很不得了的一件事情。那回过头来，如果我们今天要选这几个地点的话，我确实觉得这个没有被看到。还有都市景观这一块也比较弱了，因为都市景观里面以北门来讲的话，你如果到来的西游，你可以看到山嘛。那今天到底我们从都市设计的概念来讲，我们要怎么样把那个 Ridge Line 能够带回来？所以我觉得这一片的开放空间系统是非常非常关键的。那所以我想也许也是没有答案，可是我现在要提醒的是说，可能要让市民要知道说，这每一个都是暂时的，因为我们所有的最佳方案应该要回到对我们的历史、对我们的文理的尊重。那也许它
10年做不到，可能要20年。可是那个20年的那个不能忘记。你不能因为我现在的经验，我就把它丢掉。我们应该还有更好的理想，慢慢去把它再找回来。那个时候就是真的人本交通可以在线。你想想看，如果我所有的捷运网络够的话，我们真的有早期有一个梦想，就是说，市民大道就变成一个绿廊，可以骑脚踏车，可以散步，因为交通网络会改变嘛。那可以想想看。假设我们现在都在那个林周明、林清荣都在谈所谓的台北首都圈、新北市、基隆市、台北市。那如果是那样想象的时候，那个大的交通网络的 corridor 不是我们现在这个样子。所以我比较愿意是说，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再往更上一个层次去想，到底一个首都的格局的未来是什么？绝对不是只有个台北火车站这样一个地方。那现在我也蛮认同，说我有西区跟东区这样，因为基本上一个大的都市里面，你的交通转运是需要分散的。那只是说我如何分散，我怎么样让我那个格局能够出来啊？所以我倒很希望再听听那个交通专家的意见，是说如果以北门格局这样来看的话，其实我倒觉得它这个还蛮有意思，因为它的保存是一个是暂时的。这位先到哪去了？对不对？这是有点也是暂时的方案嘛。如果有机会的话，它可以往更大。那可是这里的保存是说，我是让北门还是完整被看得到的，虽然它不是徒步可及的。所以这里我觉得可以做个评估，哪个是对他最好，而且你被看得到，你尊重他。那至于这些东西，我觉得你看你如果到巴黎到哪里那种旧城区，罗马也一样嘛，你本来就可以步行通过嘛，你到时候的交通管制等等，所以我认为很多大科室就不应该走这一条。那这里是一个，就算有红绿灯，可是 accessible 可以过去的，那个北门就很棒了。因为我们现在去北门真的就是寸步难行，然后看不到它的，你很难照相，你没有一个景可以照相。那以前都还有接官堤嘛，你如果听那个新管教老师讲他的历史啊，接官堤以前水关啊，所有东西，地下东西还很多。那我宁可说，因为我觉得像这些都太，只是把它像个岛包起来，可是这个好像看起来有点愿景。我愿意做一个阶段性的使用，可是我还有更大的愿景是说，我愿意朝不管20年或30年。那我觉得我们这一代能够做，就好像玉老师说有生之年，也许我们有生之年看不见它真的完整，可是要让那个伏笔要留下来的时候，它真的可以有再现的一天。那这个是我的一个 comment。可能不成熟，可是我希望是说，这么难的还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城墙在这个地方，可是不要把所有的压力都丢给规划单位，因为规划单位只是因为这样而做，可是我觉得都市发展单位必须要对这件事情有一些主张跟看法，然后不是因为了要做什么样的建设而有这样的丢出一个题目给规划单，因为规划单位是在你的条件之下做事的。好，谢谢郭老师。今天讨论这个题目的范围基本上也是大溪新闻或者其中一块。